何表无生，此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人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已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弹弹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然惹，屯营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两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似无为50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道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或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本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雾哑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使说，说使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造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从数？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
一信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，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将在身，不须愿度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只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冷雨顿成佛，非则散心生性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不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界，直指为月施功，跟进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即逢王善不能参，定欲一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牙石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委员古册在中央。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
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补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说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吴诗婷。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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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